各部位排那个啥的，但是这种品种就是产量太低了。是。他们就是分你们一点，让你们有个机会买。好甜呐！熟的在1号链接已经它上架。太特殊了。产量太低了。是的，1号已经上了1号链接。对，刷新一下1号链接已经上了。已经对了，自己先拍。熟的是开山头彩，各位，别忘了，熟的是开山头彩哦。熟的。它不是开春呢，是开山呢。就是甜甜的、润润的。因为它就放了正常1半的量，一颗其实差不多就是正常1半的量，各位。对。到家直接开袋，适合1泡。1号链接，请各位抓点时间。对，到家直接开袋验货，适合1泡就可以了，速度要快，姿势要帅。对，龙哥那个口感型不一样。下可以扣到锅盖哈。有7天无理由运费险。口感。就是淡淡的野生花香甘甜。很甜、很润、很舒服的，各位。是熟茶。因为它投茶量低呀，投茶量低，甜度高。茶质不浓，甜度就很明显，各位。这是因为它的茶质，它的甜度没有被浓度给盖住，它就特别显甜。对。就特别甜度高，很舒服那种。它要是盖住就没那么甜了，各位。对了，小五125克。这个我本来想叫你们买多斤的，但是没有量就算了吧。没有量我有啥办法？125克烧的。有量我就会让你们多买，没有量我想叫你们多买也没意义啊，各位。125克，不要闷了。不要闷。没有量叫你们多买也没意义的，各位。对，125克上了。但是这么珍贵，有是得有的，用是得用。98年的。有点是点呗。有点是点。这个其实说直白的，人家自己也少，他给的又更少。对。就说白了，给点给你们玩玩，他要是全部给你们，其实还是够的。但能全部给你们也不可能啊，这时候这么点钱。对啊，你们就没发现最近我不喜欢给你们介绍这些品种的原价吗？熟茶。省得各位觉得原价很夸张，但其实这个东西的原价就是很夸张。对，很高。因为这种是需要特殊自然天气环境下特殊形成的东西嘞。这不是你随便就能有的东西啊！各位自己买，下一位。下一位。我的爱如潮水，爱如潮水，把我向你推。茶盘给。绿水塘只有29颗的，目前 GB001号茶树品种的，这个你们肯定懂的。GB-T001国标1号茶树品种，绿水塘金缕玉叶。哇，要命了，各位。GB-T001。绿水塘金缕玉叶，这是要命。2018给的最好的那一年的，各位。18年的。这款要命喽！这款是纯粹多少钱的事喽？糖心高感，金缕玉叶。不行的。这个就是对于那个茶区的所谓的冰糖甜，一般用来形容4个茶：西归母树、芒费水井头、冰岛老寨广场一类丹珠、绿水塘金缕。4巨头里面，这4个寨子里面最好的，一般称之为冰糖甜。不是加糖，它就叫冰糖甜，公认寨子。目前普洱茶的GB001号茶树品种就叫，好不好喝就不应该了。对，又包好喝的。担心啥都行，就别担心口感。对。今天经过第2场。对，你担心什么都可以，就不用。这么好喝呢，是因为品种口感。对。是因为品种跟茶地其实关系都不大，所以它为什么是GB001号茶树？对，今天。
没有，目前没有。有个生的，眼前有个生茶膏。这冰糖甜。这一个不用泡就知道超级好喝的东西，闻到饼香就可以的东西。我承包的。